超市船这里，喂，超市船，我想吃车厘子，要不要给我买的？小黑，你想吃什么？我要吃烤的鸡。来了来了，他真来了。今天风挺大的，风大有点不太好靠呀。哎，往那边，船头再往外，往外往外。倒的吧，倒的，倒。风太大了，不好控制。老板，你船上有水果吗？车厘子有吗？车厘子没有。啊，我们上去看看吧，看看有什么。好 ，OK， 可以，我先上。哎呀，看看，来逛超市了。哎呀，这个超市这么大，这个超市的东西还挺齐全的。这个超市船还第一次逛，看看有什么水果。我是来买水果的，没有车厘子，还标着价，提成8块5。这丑橘怎么卖的？10块。好，老板，这龙眼怎么卖的？15。来买点这个。这个吃。这小香梨呢？多少钱斤？8块钱一斤。买点小香梨。蒜苗多少钱斤？蒜苗7块，7块贵吗，老铁？这长江6大，有肯定要比那个贵。买点这个小丑。老板，这大头青怎么卖呢？啊，这个3块，这个还不贵。这个是什么菜呀，老板？这个菜苔就是菜苔啊，炒腊肉。哎，我们买一点。我们买一点炒腊肉。买一个大把。买一个大把炒腊肉。给小黑买袋火腿肠。这个8块，买一个。老板，我过来买一根棒棒糖，可以打我吗？可以。一根棒棒糖也可以。可以，你们听到了吗？这个还买点啥？晃的还有点晕呢。哦，它还有一个大的冷库哎。牛肋排哦，这是新鲜的。新鲜的。哎，可以。要1根哈，少要点。行，可以。高1根可以吗？这边这一根好吧。是有一点晕，我是特别晕，我已经晕船了。老铁们，1斤半吗？不是我跑错了，我是公斤。这它在晃，700多克，1斤半，多少钱？58.7。它老是在跳。好了，买好了，回船了。哎呀妈呀，怎么回事？还没到船呀，没掉水里还好。哎呀妈呀，行，好，我帮你捡。啊，下次再会。